台南南唱武英殿甲新年今仔日送王船的仪式顺利圆满。这庙方是让28当，搁再照顾礼办王寿大典。若是有8000份民众的添载品，庙方嘛传正百种的汉药材放伫咧船顶，就是望透过烧王船，或者瘟神坐王船登去天河，甲地方的灾厄除掉。 家顶新桥顶头闹彩彩，坐坐信徒来求王船求平安，大家要同齐甲拖起渔光岛唐正兴送王仪式，台南武英殿让28当举办王球大典。经过了解，本正12当一科，煞因为整合问题才无办。这回庙方专照鼓励，若有坐坐交背景来斗老家，那特别邀请西港庆南宫来互相交流。庆南宫剩3当一科，吼，迄都熟练，注意的来甲我问啊，我甲提供足侪意见，吼，包括讲。 咱做王府啊，做鸡门，搁做王船遮，非常的成功来到咱的渔光岛，这岛可能有也是咱渔光岛最后一只的王船，咱伫风台过后，就来随马上风河拢平啦，这真正是咱千岁啊，真正显赫的所在啊。王船到位了后，庙方人员无应甲受金添载品甲款好势，就尾则搁甲船尾徛起嚟。较特别的是，王船普遍拢用纸糊，庙方讲这台是用樟仔布的签都一定的，参数声来比寸尺较大。另外，这几档定有传染病，庙方伫王船顶的13层内，嘛特别放正百种无同的中药，通参王船做伙登去天河，互疫情莫去危害人间。作为一个宗教活动、民俗活动的传统的维持，咱就是这个祈祷团的这个方向嘛，安尼继续延续下去。武英殿伊有特别交代吼，伊做的时阵通常拢是甲疾病瘟疫有关的吼，所以你看伊就要甲 COVID-19 收尾，所以你看伊添载时阵有特别吼，伊挑足侪中药材，这是伫咱台湾的王朝内底吼，足罕咧看到吼。有学者讲，武英殿用王油大典这个词是周朝时代就出现，因来烧王船仪式，就是请代天遵守的王爷，甲地方无好的物件去除掉，庙方嘛拍拼甲这个王船文化流传落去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